这位听友，刚刚部分的话呢，我们是星号输出啊，我是建议可以先从那个星号输出直角三角形啊这个部分先复习。如果这个部分你可以做得出来的话，那其他这个410这一题应该也就没什么太大问题，因为其实啊，它等于是说呢，它是在那个另外一边啊再产生星号而已啦，哈，所以这个地方当然我们原来是只有一个 i 一个部分，OK 哈，这边 i，好，然后我把它输出的话呢，就是直角那里，假设题目要的是七个，哦，做出这样子七个，啊，另外一边的话呢，其实就是另外一边实际上就是什么，乘上两倍，OK 两倍，但是多一个中间的，所以把中间那个把它什么减掉就可以了，啊，记得哦，一定要刮弧起来，计算完之后呢。再乘上，再把它跟那个星号相乘，OK，那这样最后做出来的结果，那就会是我们要的，OK，就是他要的了哈，在长这样子，OK 哈。那另外的话呢哈，因为我们这个 for i in range，我是从第一个到第七个，哦，加一了哈，意思是说到七个第八个停下来，OK 哈。啊，未来当然哦，另外一种写法，我还要写，就是如果我将来呢，假如说呢哈，我做一个变化题，什么变化题？我不要从一开始，我的数字呢，假如从零开始的话，就零，逗点 A 这样也可以，啊，甚至我前面讲过了，如果你要更精简，你就打一个 A 就可以了，有没有？这样更精简，七就放进来，但是实际上它是零到六，OK，零到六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假如说呢，我把它变成零开始，不要从一开始的话，那底下的这个数字的话，哦，理论上这个公式哦，我的那个什么了，哎，你就要去思考说，我的空白，哎，空白是不是？空白变成什么？应该是少一吧？有没有？因为 A 我原来是从一开始，可是我现在从零开始，所以第一个了哈，你必须把什么呢？空白部分后面只要把它什么加，应该是什么加一吧？哎，空白数量加一。OK，它如果假如说它的，哎，跟着应该是什么？应该是减一才对哦。哎，如果我这个数字哈，哦，是零的话，哦，然后减掉它的什么 i 的值，i 的值如果啊不，刚才 a 假设是七哈。七减掉零啊，应该是减掉，应该是减掉零的话，那基本上它就等于是变七个空白，不对，多一个空白。所以记得哈，上面的话呢变成怎么样？你要多把它什么减掉一，那底下的部分的话呢，变成乘的部分应该是要变什么？乘二之后的话，后面变成要加一。好，那其实啊，如果你换个逻辑，假如说从零开始的话，先减一。加一，那执行给各位看一下，理论上哦，最后的结果会不会是一样的呢？Enter，哎，也会一模一样。OK 哈，啊，只是说啦，那你不用钻牛角尖，反正我讲过，你习惯用哪一种写法哦，你就比如说你习惯从一开始，你就从一开始，哦，你不要又从两，最好是两个都会，但是你要取其中一个你比较熟的记，哦，你不要说两个都记，然后最后两个都搞混了。哦，那就不 OK 了。那我有把哈，哦，就是两种写法呢，都把它放在云端上面哈，哦，所以云端白板了哈，哦，这个网址啊，我有讲过，就你可以把它记下来。因为哈，哦，今天已经是第八次上课，第九、第十嘛。那以后的话哦，特别我们上完课之后的话哈，哦，云端上面的资料哈，哦，理论上是还会在啦，不过不保证永远都会在。所以如果你想要把它备份起来的话，很简单，请各位哦自行从云端白板把它下载下来就可以了，里面的资料啊就会，你可以再保存在你的电脑或者保存在你的云端上面，那就万无一失了。OK 哈，哦，如果你需要这个资料，那如果你不需要，上完课就算了。哦，那当然就另当。我跟各位讲哦，程式不是说你会的你就永远就会了，有些东西一定要把它留下来，不然下一次你要用的时候你找不到哦，那你就头痛了。因为其实有的时候你要用的时候啊，不见得你每一段程式都打得出来，但是如果有范本的话，哇，那太方便了，复制贴上改是最棒的。
OK 哈，所以有些东西啊，尽量要把它留下来，你才有办法下一次哦、啊、要用的时候就很简单。如果你下要用的时候找不到的时候、啊，真的就会是一个大问题。OK 哈，我是建议啦，你们将来可以多留下一些范本，因为如果有范本的话哈、啊，就不是从零开始，而是你有一定的基础哦、啊，会相对的会快很多哈、啊。OK， 所以刚刚这两段哈、啊，那这个部分做完之后的话呢？待会哈、哦，我们就要来继续看那个第五类的部分了。好、哦，啊，其实第五类主要考什么？其实就function啦，哦，它这边叫函式，或者叫函数也可以啦，反正就是这个翻译的名称的问题。那所谓的function哦，前面我们有写过啦，两种方，一个是有 return 的，一个是没有 return 的。没有 return 就是说你那个function哦，哎，帮我做完就直接 print 出去了。那有 return 的话，就是你做完之后传回结果给我，那我知道结果就好了。啊，其实哈、哦，一般比较常用的哈、哦，还是有 return 值比较多啦。为什么？因为反正呢，我不管你那个function怎么写的，反正呢，我只要丢一个东西给你，你要 return 告诉我结果就好了。像我之前很常举例嘛，像之前语音辨识好了，比如说我那个 YouTube 上的影片好了，我要产生字幕，对，那我。Google 本身有那个function嘛，那个function就是我只要丢 MP4 档给他，他会把我那个 MP4 档里面讲的话全部都辨识成文字 ，return 回来就是给我一个字串，那我只要把这个字串拿来做处理 ，OK， 那我就很方便可以上字幕了，甚至后续还可以把那个字幕自动切割，然后定点哦，然后上面加时间轴。那我就可以把它上啊，甚至我现在发现一个问题，它辨识率大概只有95而已啦，所以还有5%的东西我还要再辨识，所以离好像自动上字幕这些还是有一段，不过至少啊，总比你从头自己打字幕啊来得快很多了。啊，其实还有不止这种应用哦，你会发现身边太多，像会议记录好了，那每个人讲一堆讲，那每个都要假设要把会议的那个逐字稿打出来的话。哦，那很花时间啊。如果有这种自动辨识的功能的话，那我就怎么样？哎，会议记录直接录影下来，转成 MP4， 哦，丢给那个辨识功能，自动就产生了嘛。那这大大可以减少很多的人力嘛，对不对？哈、哦、，OK。所以其实这种应用还蛮多，就是辨识，不止这些啦，还有很多类似的应用哈、哦，也就是都是用函式的概念哈、哦、去做处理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怎么去使用？这个函式来解答，那请各位哦，待会这一题做完之后，稍微看一下、哦、第五类部分，哦、第五类题目 ，OK， 502乘7，那这个很简单啊，输入56乘上11，得到616，那不过这一题是要写成什么？写成function 哦 ，OK， 好，那画面呢，再还给各位哈、哦，试一下。哦，试试看，我刚刚那个第410部分哦，有一个是从1开始的，一个是从0开始的写法哦，啊，结果当然呢会有差异啦啊、哦，不过可能要理解，如果你其实可以理解的话，那不管它怎么改啦哈、哦，其实你都可以输出正确的这个信号 ，OK 哈、哦，那当然这些应用的话蛮广泛的，以后反正啦，就是我们可能将来要输入，有些输入什么，输出什么，刚好要放在什么位置上面。那如果你能够透过回圈的方式帮我们做完这些事情的话，那你很快可以得到你要的结果哈、哦。可以试一下啊，做完之后的话呢，再看一下第五类啊、哦，这个第五类的第502题乘积啊、哦，那这边的主要是要什么？两个参数、哦，而且要有一个function叫 compute， OK， 名称也要固定的，然后呢？它也会有固定的 x 跟 y 的值，那怎么做出 compute 的这一个 function 哦？